你知道吗？距离中立火车站步行大约10分钟，有一家诊所，就是中立巴黎国际长春诊所。他们的疗程2次离心 PRP 有登上国际期刊，收录于美国国家医学图书馆。一进门，柜台人员会请你填写基本资料，填写你要咨询的疗程后，等待咨询的期间，还有柜台人员准备的小饼干可以吃哦。在这等待的期间，我们来看看诊所的环境如何吧。哇，一进来就被这里的环境惊艳到了，施华洛世奇的水晶吊灯真的好美，整个诊所贵气又优雅。图中展示着诊所各式疗程以及产品。柜台放着疗程的介绍以及各式的产品，如有需要可以向柜台人员询问哦。哇，这就是壮观的医师证书墙了。由邓祥军医师领军的诊所医师团队都超专业的，墙上满满的证书，看得出来都是经验丰富的专家，让人真的很放心。看诊的感受如何呢？期待一下，下一部影片马上揭晓。